那个好累哦，还好吧，修房子累点也值，住新房子。妹妹前几天打电话给我，喊我给她找一批木匠啊，然后他们第一批木匠好像是做到一半就撂挑子不干了，然后就喊我在我们那边找了一批木匠过来，然后他们后面好像就过来做活来了，然后听说今天是最后一天，我们去看一下。都差不多了，在哪个等我？哎，他们不在呀，不在家。妹妹在哦。哎，你啷个跑起来了？这个木工今天做得完了。对呀，木工今天忙不完了。喂，好嘞。哎，幸亏你介绍了，不然的话都找不到木匠。你那个地方是住了嘛？对吧？哎，这上面要住还是啥子重庆那个？哎，都有嘛。他们那个住了好几天了哦。价钱差不多住了1个星期，还10块。感觉还可以。他们人多。哦，原来是在广东啊。这个是加布啊，还有一个柱子是吧？你们今天做得完了啊？有点近个。你见他那些师傅做得还可以。我们那边跑过来快40多公里，那些工人每天都要回去啊。他们开的面包车，一车都拉不过来了，晚上出去我们就不用每天跑来跑去了，节约时间那么远。修房子累点也值，住新房子嘛。这流程看不完的哦，楼上住的差不多应该是完了，住完了就是下头。我把我带你看吧。还有不完的表示？不完了。要几天嘛你们？几天了？5天吗？5天是吧？1天。5天连2天。要超我们那，是我们那边天气快哟。对，我们那边要烧皮哟。在学习。这肚子要吃吗？你慢点喽。你到睡觉了是头。上你都咋完了的那个？电搞的都卖好了。到了政府还保期过了，然后还要监测。那个就是你那个那边那个空调啊。对。只有你们那个木匠才有哎，我还有周边问了，好多都没得这个，而且人家也没得空。你上次那个木匠是啷个回事哦？专去完了，我给他打电话他说他在摘柠檬，把柠檬摘完了来，我后头又给他电话不接。好，过了几天，看我哥哥打电话，说他不来了，不做了。那他好扯哦，那个耽误时间好长哦。对呀，他没说，又没提前说不来做了，然后突然说，害得我到处找了好多地方都找不到木匠，连你那修房子的那个没办法的，喊你找完你啥才找回来。我看你视频，你在坑，你在做火。没办法，没包出去。这个是好多在吹坑，多用好多钱。开头妈老汉儿说的节约钱，结果多花好都修到那个程度了，哎呀，没得啥子，修房子本来都有点累人。你一天煮饭好多钱，你有啥事情让我帮忙？这是个露台，上面我没有一层瓦。对呀，上面还有院子，还盖瓦。都把下去了。进去坐还他们在烤烧烤。哦，进来嘛，他们在烤烧烤，进来吃点烧烤嘛。哦，好多人哦。快点，小一千。那你坐嘛。我都吃烧烤。来，那边都认识你的嘛。好。喝茶，过来。那种生活有点安逸哦。他们在那里烤着嘛，我在下面修房子了的，我没得时间搞那些。你个房子修了好久了？修了1、2个月了，10月份10月20几号开始的。等好久得修。哦，要修。
上面还要倒线胶，还砌边子，还带瓦。